多妹，慢慢写，不着急。写不完，根本写不完。你看你又着急，错了。我。怎么回事？写个作业还写哭了？我要告诉我爷，我要告诉我奶，花花姐姐欺负我。看看你惯成什么样了。好像还有卫生没搞完，爹地去搞卫生。哼，我去找我爷，找我奶。谁家小孩过年还要写作业？厉害了，多妹。这孩子总是看不清局势。